大家好，我是大兵，我又来了。今天我准备去把车子的3件套给换一下，因为链条的声音实在是太响了，刷刷刷的一直响，听着特别难受。我给大家看一下链条现在是怎么样的吧。现在链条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，能看见吧？很干了，没有上油，因为上了油的话，就跑2天。跑几公里它就又没油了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并且干的特别快，声音特别大，而且这里这个飞轮的声音也特别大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感觉是不是有一点松了？然后这后面也能弄动，这后面也是松动的，说明这链条可能真的不行了。但是网友说的，只需要换一个这个飞轮就能解决。这个链条才跑了10000公里，怎么就不行了？原厂的链条这么垃圾的吗？好了，不说了，我现在出发去，立马更换3件套，看一下更换之后的效果是怎么样的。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买的链条吧。这个是空滤，一会儿把它换掉。然后这个链条呢是买的一个真活的链条，黄金色的，我个人比较喜欢黄金色，还不错。然后我的这一套呢花了270块钱。然后就是这个大的链盘，这个我没有记错的话是47尺的。然后其次就是一个这个小的飞轮，这个小的飞轮没记错的话是14尺的这个。然后还有2瓶机油，豪爵的机油，原厂的，等一会儿也一起把它换掉，感觉机油也不是很行了。好了，现在我已经到达目的地了，我把所有的配件都交给师傅，然后师傅帮我换。我觉得这个换3件套啊，还是不要自己动手比较好，因为这个东西还是有一点复杂，所以说我交给师傅换。这里首先换的是小飞轮，把这个小飞轮旁边的护壳给打下。就是我的这个链条已经很松了，已经寿命已经不行了，所以说师傅说的还是要建议换一条。然后这里有一个防脱的卡片，需要把它敲下来，然后才能把这个飞轮给取下来。大家能看到吧？